哎，金姐你好，久等了，久等了。没不好意思都冷吗？你冷不冷？我不冷，我不冷。哦，哎呦，一直想跟你聊天，终于在聊天了。我的荣幸，我的荣幸，真的。荣幸啊！真的哎呀真的，怎么样？这一段下来以后，感觉怎么样？身体上各方面都在状态里边吧？对，其实不过说实在的，一开始是有一些担心的。对，哦，别人不了解，说是杨宗纬是个社恐，你是吗？我觉得你不是吧？我不是，就是我只是比较，就是跟这个圈子距离比较远而已。对，你在这个你喜欢写东西，写了个什么5个数字对你们工作室的5个成员，我看写了什么？金姐你看一下，我猜一下这个。对，你来猜一下这5个数字分别代表，这是我们这5个人啊。1993，你们的1993的话，我估计是刘野的生日。答对了，对，是刘野的出生年，对，因为他最小嘛。对，他最小。那37呢？37应该是韩宇吧，还是你啊？不知道，都不是，都不是。那我看看你们团队有谁？37年出道，推荐大哥，太厉害了，答对了。那1208呢？1208，这也不是个年份，12月08是谁的生日？怎么那么厉害？12月08号，那我估计可能是韩宇，要不就魏健哥的生日，或者是那悟的生日。你选一个。我觉得像韩宇，要不错了，不错了，就是这是那悟的生日。那悟的生日吧？对，那2018年，OK， 这个韩宇获奖那年，对，他拿到冠军的那一年，对，拿到冠军那一年，对。完了181是你自己了，对，就我自己。你的身高，我的身高，对。你有那么高吗？我有啊，你站起来，你有181吗？我有181，真的。来，那个尺，不是真的吗？我看真的。哦，差不多。对，那你不显个耶？对，我真的不显个。你不显个呀？但我是我们队中最高的，但我们这一队是平均身高最矮。对，把你给拉下来了，也没觉得你高。对，其他哥哥都好高哦。啊，对。哎，但我真是猜蒙对了4个。对，好厉害哦，其实算是都答对了，真的，因为那个1208也太难了。对。那你跟楚生是以前认识吗？认识非常久。我跟李宗盛在北京录制专辑的时候，楚生最常跟我在一起。哦，是吧？所以在北京有待了2年的时间，都是楚生啊，然后跟他老婆跟他那时候还没结婚哦，他还没有结婚生小孩的时候，就跟他常常出去玩这样子。你跟楚生认识这么多年，但你还把他们3撂过2次，什么原因呢？是，就是我确实是一个比较封闭的人嘛，对。然后因为楚生他是一个怎么讲，就是交友广阔，所以他很多事情他拿捏都比较有度这样子。那时候的感觉就是觉得好像我们就没有办法再更 close 的那种感觉。然后我就每次他找我讨论一些事情，我都觉得是很无关紧要的，而且是就是我觉得浪费时间，浪费钱给我关掉了。对，我就删了2次。这一次来我还主动去他的房间找他，我说楚生真的很不好意思这样子。他说你再把我删了，我就真的就把你删了这样子。对，因为你那天唱那个怀念在往事，真是让我惊艳到了。就是我觉得我们队友给我很多的力量哎，比方说像我们一开始确实是战绩最后的嘛，然后那我就先淘汰。对。然后后来又跟刘野建立起这么我觉得亲密的关系。对。然后韩宇跟 Dicky 哥，尤其是 Dicky 哥，他真的是我见过最认真到一个你无法想象的一个程度。他的每一个舞台布景细节，甚至连歌，他跟我讨论音乐，他也不是那种好像居高临下的那种感觉，他就是说，宗纬，我觉得这个地方我是不是可以这个样？他就是用这样子的一个方式。但那首歌你们那组唱的确实很好。也是我最喜欢那晚上我最喜欢那首歌。对，哇，太好。当我永别了占有的时候，好像那雪崩飞困万丈。啊，亲爱的战友，我再不能看到你雄伟的身影。以和爱的力
说一千道一万，还是声音还是好听。没有了，对。你这句话是不是被人你耳朵都磨出茧子来了吧？说你杨宗纬你声音太好听了，是不是？我听了还是很开心啊。真的吗？对啊，我永远都很开心。你拍微电影时候，你最怕什么？以前拍过戏吗？以前从未拍过戏，从没拍过戏啊。对，这次拍微电影，我真的觉得好玩吗？我觉得挺好玩。可能像我这种不会演戏，会觉得挺好玩。对，电影小白，因为魏晋大哥会一直在旁边，我觉得这是最价值100万的表演指导吧。哦，对，他在教你怎么演。我觉得演员真的是特别厉害。那天魏晋大哥他在讲戏的，金姐你有没有会掉入那种？他在讲戏的时候，因为他觉得韩语演的不对，他的意思就是说，因为韩语一下来，他就是他说你怎么没告诉我？因为但是魏晋大哥就告诉他，这是一个匪窝，这么多坏人，你叫那么大声是要对，要不然告他们。所以我看到他我就陷进去，他说你怎么没告诉我？对，是。怎么还有个卧底？他不知道你的身份，他牺牲了。你爸爸在里面。你爸爸在里面。我不说你爸爸，我说你爸。好，你爸在里面。你爸爸，不要说爸爸啊，是你爸在里面，没关系啊。怎么还有个卧底？他不知道你的身份，他牺牲了。你爸在里面。假设金姐你是韩语好了，他下来，因为他是一个卧底，然后我们并没有告诉他有另外一个卧底，他下来他就跟我讲说，怎么没有告诉我有另外一个卧底？那他就跟我抱怨说他已经牺牲了，因为我们那是个情感大戏嘛，对，因为他必须要眼眶泛泪这样，然后魏晋大哥就在旁边看这样子，对，他就说好，终于你说这样子，我就很真的我说。你爸爸在里面，然后就是我那个口音，然后就是，还有不是就笑场了吗？他没有笑，我笑场了，因为应该是第一个他说你为什么要讲爸爸？你爸爸在里面，你爸爸对你爸爸在里面，他说你可不可以？他干脆说你爸在里面，你不要讲你爸爸，他说你爸在里面，你爸在里面，笑场的是我比较常笑场。韩语可能也没怎么拍过戏，可能也第一次吧。韩语很厉害，他逗我笑场。他逗你笑场，他逗我笑场。对，因为他有一场戏，他从楼梯上跑下来，因为他跑步的姿势很像成龙，是吗？对，所以我看到他就笑场了。如果你演戏的话，你想挑战什么样的一个角色呢？我想挑战那种特别奸诈、特别那种阴险的那种角色。其实我那天蛮想演那个反派老大的老 K 那个角色，对，但是我们就是扮相就是那种警察，导演还说我的扮相很正，对。这21位哥哥当中，你感觉跟你比较近的是哪几位哥哥？关系比较近的？我自己当然比较喜欢杨和苏，对，就会大家也觉得很莫名其妙。不是你们队的吧？不是我们队的。那你俩以前认识吗？不认识，这是第一次认识。那为什么会怎么突然间有这么亲切感呢？主要也是他主动过来跟我打招呼，对，因为我上节目的时候，当然大家都会彼此打招呼，对，但他很主动，就是会，接二连三的，对，对。你在最开始第一次来到那个所有哥哥们来通过那个追光之路，然后来到 Holding Room 的时候，你在打招呼的同时很记你在记什么呢？在那？哦，就是你是给每个人打分吗？没有打分，我就希望记住那个 moment。OK。比如说，随便说哪个哥哥特点。我比较喜欢杨和苏。为什么？因为，哇，我真的是第一次就是亲临那个现场，感受到rap 的那种感觉，对，然后就觉得哇，好燃好炸这样子，对，然后另外一个印象最深的其实是小欧哥，那首歌，对，一放出来，我的天啊，就是唱的非常的对。然后那个眼泪就是，我不知道为什么，就这2首歌是我印象最深。我发现你很较真、很认真的一个人哈。你在那个真人秀里边，你把那个九七给肋骨都弄坏了。不，那天真的很好笑。那天我跟九七讲，因为我说九七，就是钟永哥年纪都那么大了，我们待会就来演一个，就我们就是说，哎呦，我们就一起掉下去，这样子。但我们都没有跟队友说。对。
所以那个文内斯、吴建豪跟那个徐志贤，他们就很认真，是，然后刘烨跟韩宇还打到我的脸对，然后他们就当我们说冲出去的时候，那我跟九熙两个是不是下意识两个人就抱在一起，结果就被他们推，我的膝盖就举起来，不小心顶到他那个肋骨上了。还好。但听说他有点小小的骨裂。对，这次三公舞台上有什么新的挑战吗？这次三公舞台上，这次的主题是中国传统文化。对呀，独上西楼感觉有点恰如其分的感觉，这样子。不过这首歌到现在都还没有人真正，我认为了哈，定义上把它好好诠释一遍。是的，因为我听歌的习惯，再去找任何版本，还是邓丽君的版本是让我觉得是最高级的了，最高级的这样子。然后突然刘烨他就跟我讲说，钟伟哥这首歌有没有办法加入京剧的元素？讲到因为我确实是会比较严格一些，是，我就会告诉我说，如果你真要选这首歌，那你必须要用京剧的腔调去唱。对，所以我就说，那刘烨你们要挑战一下啊，韩语你也要挑战，你不是天天来跟我学唱吗？对，因为邓丽君她是有口白的，不容易的。剪不断，理还乱，十里愁，别有一番滋味。在心头。剪不断，理还乱，十里愁，也有一番滋味在心头。小时候接触京剧接触的多吗？其实京剧我接触的一点都不多。今天早上我因为在听这首歌嘛，然后我从跑步机上看到，我就是看到电视他在播放这个京剧。我不知道我的理解对不对，但我觉得京剧的东西极其简洁，极其简洁。对，有个桥段是官兵民反嘛，对，然后有个女的，她在打斗的过程当中，她可能跟这个会有一个京剧的套路，她在打，然后后来她死掉的呈现是京剧的呈现，我不知道，我就看到女生笔直的躺在地上，对，她就躺在地上。躺在地上也是笔直的，不能。对，就是笔直的。对。然后后来她的男朋友，就把她抬起来抱起来，也是直的。直的，她那个形式感，对，就知道这个女的死了。对。我是观众嘛。对呀，对。然后像他们有那个布幕，比方说他的布幕其实就是人为的，比方说我布幕把它拉开，对，有2个扮相的人拉开之后，里面一个员外就这样。对，就跨进来，对，跨进来了。对，中国最现代的艺术啊，最超前、最现代艺术，反而是我们的国粹京剧，因为它用舞台最简单的呈现方式，全靠演员的手眼身法，把周围的环境全表现出来了。就是我推开门能看到山，我能看到河，完了千军万马在我几个动作当中，哗，全给你营造出来了。对，我说太不可思议了。而且你看舞台上很简单的一个桌子2把椅子，就这么简单，太牛了。所以是中国的国粹，它有它的道理的。所以我们在这个地方，大家思考了很久。很好。对，然后我其实是蛮喜欢这次三公的这个。哦，太期待！这么一聊起，我就期待了。不听你唱歌的时候，看你是个文文弱弱的一个人，就很安静的哈，很有个性的人。
但你声音一唱出来说那个力量啊，好大，比你这个人大好几圈啊。这个是可能是李宗盛也看上你声音的原因吧。对，不过他曾经给我下马威，我录音的第一天，他就说：“你别跟我来什么选秀歌手这一套。”什么意思？他不希望我就是好像拿着这个选秀的光环，对，去他的录音室跟他，不要带着那种 show off 那种声音来到我的录音棚里边来，录音棚要扎扎实有声音质感的，对吧？而且他讲的那句话，我到现在还永远记。他说：“我只是需要一个工具。”听似很残酷，但我真的，我录原色那张专辑，尤其我在走那条光之路的时候，我真的是拿那一张。对呀，那张唱片嘛，就是李宗盛帮你做的那哈。江江。哦，你这个是专辑啊？那我的专辑原色专辑，原色这张专辑是我在北京待了1年半，跟着其他3个男人，李宗盛、李建清、录音师俞伯，4个大男人就在北京一个798的小录音室里面，然后我认为是一个很原色、很纯粹，然后很天然的一张作品。老天爷真的是给了我一个非常好的礼物，这样，我真的发自肺腑。对，我以成为宗盛大哥的那个工具为傲。对，这句话貌似好像很伤人，好像你是个工具，但你看你是谁手里的工具呀？对吧？你是个大师手里的画笔的话，作曲大师手下的个工具，他用我的声音，就说明我的声音被他发现了呀。是的，所以可能因为李宗盛他曾经写给媒体一封信，当中就有提到这一句话，就他就告诉媒体，就是说这是一张你必须要去沉淀的，你可能数年之后才会去发掘的一张专辑。然后他说也不要把宗纬想象成是那个选秀的那个太阳，他就纯然是为这张专辑而生的一个工具。那可能大家很多人都误解了，他们要从艺术性来给你定位，而是把你当做一个声音的工具，那就是一门好乐器啊。是的，所以我觉得宗盛大哥真的还蛮酷的。跟他合作累吗？非常累。怎么讲？是精神上累还是心累啊？还是都有。他折磨人吗？非常折磨。他第一天很好笑，他第一天就是看似很慈祥和蔼。对。宗纬，我们来讨论一下，就是你录音习惯大概是几点到几点啊？这样。然后我就跟他说，我大概我的录音时间就是我下午2点到6点可以。一听反而还是笑，他就好，整整录了1个月。他就突然有一天大发飙。然后我说那大概是要24小时吗？他说对，哪怕是你录完音，我们出去，我们旁边有个湘菜馆，你出去吃个饭，回来再录，就是你晚上的表情跟你早上的表情都不一样。有道理啊，有道理的。因为他觉得我怎么录那个歌都不对。有没有找到他的表情？他寻找到那个表情。对，所以我就一方面精神折磨，一方面也是身体上的折磨。现在还跟李宗盛大哥有联系吗？业务上交流吗？是吗？他都说服我不要做音乐，而且他特别讨厌我唱 OST， 就是我唱太多的那个电影主题曲、电视主题曲。对，他不希望你这样的。对，我就说大哥，那你养我都会跟他开玩笑。对，然后他其实也会跟我开玩笑的，他就说你少来，你自己赚钱怎么样。对。然后当然他不可能很极力的去阻止，因为他也知道演艺圈的一些生态嘛。是的。对，所以就是他只是就是说找他永远都在那个地方这样子。他的创作状态一直很好。对他的创作真是个很纯粹的一个音乐人。我在录这个追光吧之前，因为我知道杨宗纬，我说杨宗纬是很会唱歌的，我说我知道，但我这次真想通过追光吧舞台再认识一下杨宗纬。那天在 HR 的 holding room 里边，我一看你的时候，我感觉你是个很腼腆、不爱聊天那个人。从小到大，没有跟这么多的男的相处过，我们班都没有超过20个男生。
完以后我说的，是不是钟伟是不是特别有个性？这种有个性的歌手肯定是个社恐吧？但你完全不是哎，我不是，你也蛮会吵架的是吧？吵架啊，就跟你在微博上不经常跟人怼吗？怼吗？我有一次就是这个样子，就有一次我们在点那个小笼包，在一个服务站点那个小笼包，我跟我助理2个人，然后呢，我们就看那个菜单嘛，可能就看到我就说，哎，我想要一个小笼包，一个就也来一个女的戴一个帽子，谢粉小笼包1笼，他那1笼，然后我就说，哦，不好意思，那可不可以排一下队这样子？我讲话就是这个样子嘛，点个东西点那么慢。这样说我完你呢？你什么表情？我就很生气，我就说你自己不排队这么没素质，我乐意。完就完事儿了。吵不过他，关键是他说我乐意，那我就说，我自己说别打我。你是不是特别自律的一个人？我看你作息时间从9点钟睡觉，早晨7点钟准时起床啊，这个我没有4、5点就起来了，4、5点钟起来了。对，起来干嘛呢？起来就运动啊。一个人在家的时候做什么呢？我一个人在家，我非常喜欢独处。我独处的时候，我会我自己很喜欢爵士的音乐，像 Louis Armstrong 啊，然后 Billie Holiday，对，就是那种很老式的爵士的。有一个人你应该喜欢吧 ，Chet Baker， 超爱，我的最爱。哎呦，他真是个天才呀！对，真的，这个是高级的，太棒了，这特别高级。我们一定要去听一下爵士。爵士乐，对，上海有几个好的爵士那再来，听爵士乐，然后呢，吃啥呢？要吃中餐呢、西餐呢，还是甜品呢，还是肉啊？我特别喜欢吃冰淇淋，超级无敌大爱冰淇淋。到我家来玩了，我请你天天吃冰。以后梁总你到我们家来，我天天说的，给这小伙子不要做菜，1碗冰淇淋放上去。我告诉我真是这样子，我可以不要吃饭吃冰淇淋的。哦，是吗？就过一天受得了吗？那么凉？其实我还好，我可能就是运动，我自己本身也是运动员出身。你做什么运动啊？我游泳啊，长跑啊。听说你有执照的耶？我教救生员的，我没进这一行的时候，我教救生员的。你教救生员啊？我救生员教练也是游泳教练。救生员他们都会游泳，他有什么可教的吗？你见人教人家救生啊，比方说你今天遇到一个人，你如何让这个人他溺水，肯定他不会游泳，他特紧张啊，对，特别紧张，那怎么办？打晕先打晕了，那不行啊，人家起来告你怎么办？我不把他打晕，他不得把我也拽下去了吗？对，那拽下去有方法的呀。对呀，不是先打晕呐。比方他现在把我拽下去好了，对吧？好，我们俩一起沉到水里，他一定会求救啊。对，那再来，你是不是浮上来了啊？他看到你浮上来，他浮不上来，肯定抓你嘛。对，没事，那你再拉呀，有本事你再拉我下去啊。你学不学乖啊？他就乖了，嘛。是要锁喉吗？对，不锁喉，对，不需要锁喉。那你在带他的时候，你可以挽着他的下巴，这就是需要蛙式踢。他咬你呢？那我就让他咬，那我就放掉了，就让他再沉下去。他不呛死了吗？还下沉下去，哪有那么多时间玩啊？他一定会抓你嘛。OK， 它是个心理上的东西。他一下沉，他要抓你，完你顺势而为，给他按照你的方向带走了。除这个之外，还有什么爱好？运动？我自己也参加马拉松，然后也健身，跟杨和苏。你还跑马拉松呢？我跑马拉松，现在还跑吗？现在有时间就跑啊。真的啊？还有那你爱好挺丰富的呀。我还听说那个钟伟，你字写特别好看是吧？没有啦，其实就溢美之词的，真的没有。真的吗？我会特别羡慕写字的人，因为我字太丑。给我写一行，写一句歌词也好啊，就让我看看你的字体，什么都可以，什么都可以。但是我特别反对那句话，字如其人，说写字写得不好的人长得不好看。我不这么认为，我长得我就挺顺溜的，虽然我字写得不好看，但我人还挺顺眼的。我们像没发生事一样，自顾地走在路上。对，这真没写得多好看。我挺好的。你写我的名字，我写看看，对吧？就是啊，我字写的很难看，我再写下我的名字，你看一下同体怎么写的。不会，我觉得同体啊。很有个性啊！哎呀，没有，就是儿童体嘛，不好意思了啊，可以了啊。上边是人，你看这是钟伟写的金星，你看这是金姐的儿童体。但这个只有拿到这个笔体才能领支票的，但这张要给我才可以转账的，明白了？没有这个签字是不能转账的。微信支付收款到账。我最后再给我一个问题啊。好，
如果选择做一个很沉寂的歌手，还是想做一个光鲜的一个艺人，这2个选择做哪个？吃得饱吗？2个都吃得饱。都吃得饱，看要吃多少，饿不死人的。如果饿不死的话，那我可能会比较安静吧。对，其实我们都应该生活的，要生活的，要生活的，要回归自然，但是保护自己的那个个性和棱角。对，然后等把它保护好了，有一天这个光束啊，就跟那个探照灯一样，永远在动的，照到你身上，你出来了，对吧？过去了，走，杨宗纬出来了，那边走 ，OK， 这又出来，就一个出来，这个时候你咵给最好的展现自己就好了。对，哇，你说的太好了，真的，我其实就是觉得这点最难做到。聊了半天，我发现钟伟，别人说真是以为别人说是钟伟是个社恐，我不这么认为，我觉得对。每个人的聊天以后，你突然发现他的生活有棱角、有角度的时候，有色彩的时候，反而折射出更多的有趣的人生经历。这就是恰恰是在追光吧舞台当中，我们能通过他们的展示看到的、发现的。多出好作品了。好，谢谢金姐，谢谢，太开心了，哇，好开心，真的。